美国采用网开一面的方法化解连坐的尴尬。看美国2019年国防法案给予总统制裁豁免权作者蓝顺正首发自前哨五报。据美国电视新闻网 CNN 24日消息，2019年美国国防法案最终版本的概要发布。在该法案中，美国对中俄措辞严厉，但是对世界上其他一些国家，该法案却露出了网开一面的苗头。在笔者看来，这可能预示了未来美国棍扫一片的对外政策将出现调整。 CNN 指出，该法案将资助特朗普政府开发低当量核武器以威慑俄罗斯，同时支持特朗普要求的向乌克兰提供 2.5 亿美元的防御性援助，以及为欧洲威慑计划提供63亿美元支持。报道称，法案计划通过以上措施进一步增加美国在欧洲的军队数量，使美国的伙伴和盟友放心，并阻止俄罗斯的侵略。另外，该法案对中国立场强硬，呼吁制定一项政府战略，旨在反制北京在诸多领域的活动，并提升美国与亚太地区军事伙伴的关系，其中包括台湾。由于美国早已在新的国防战略中将中俄定义为竞争对手，所以此次法案对中俄言辞不善也并不令人意外。但与之形成对比的是，该法案还将给予特朗普政府对于2017年通过的美对俄制裁法案豁免制裁的权利。这部制裁法案曾以压倒性多数通过，并被特朗普称为有缺陷，因为这会把那些涉及从俄罗斯购买武器或其他军事装备的国家置于无差别打击之下。国防部长马蒂斯曾致信国会，表示虽然俄罗斯因为其具有侵略性、破坏稳定的行为承担后果，但有必要给予国务卿蓬佩奥豁免这些制裁的权利。笔者认为，此时结豁免制裁对于美国有着充分的现实意义。在特朗普上台以后，美国政府在国际社会可谓是见谁对谁，包括传统盟友在内，能够幸免的不多。尤其是美国老是采用连坐的方法，在对某一国家实施制裁的同时，要会把和这个国家有密切交往的其他国家也包括进去，不管是对伊朗还是对俄罗斯都莫不如此。但是这种一杆子打翻一船人的做法也给美国自己造成了麻烦。现在有些国家处于两头通吃的地位，一方面与美国关系密切，但另一方与俄罗斯的交往，尤其是军事交往也很频繁，如土耳其、印度、越南和印尼等。这些国家或者保留了大量的俄式装备，或者正准备从俄罗斯采购装备。而原先的制裁法案要求美国政府惩罚那些与俄罗斯国防部门进行重大交易的国家或组织，这无疑会激起这些国家的不满，使其远离美国。如在7月14日，印度国防部长马拉就表示，美国法律管不了印度，印度依然会从俄罗斯购买 S-400 防空系统。同样，土耳其也在 S-400 问题上与美国相持不下，考虑到印度是未来美国印太战略的重要组成部分，而土耳其则是美国在中东地区重要伙伴，美国显然不想与这一类国家搞僵。据知情人士表示，此次新修订的法案会允许总统在特定情况下豁免制裁，这样美国在继续保持对俄压力的同时，采用网开一面的方法化解了连坐的尴尬。虽然新法案规定购买新设备如俄制 S-400 防空系统仍然会面临潜在的制裁，但维护原有系统如购买俄制直升机的替换零件则可以通过豁免程序。很明显，在具备了制裁豁免权以后，特朗普政府在今后的对外交往中会更具灵活性，更进一步把打击的力量集中在主要竞争对手身上。对此，相关国家应引起注意。